熊熊大火席卷而来，烈焰已经烧上了避难所。废王狂暴带领整个族群迅速逃离，但他们早已经被大火包围了，逃生的道路变得渺茫。狂暴做出了他唯一认为可行的决定，带领族群冲向火焰。尽管这似乎是一条死路，但他们仍抱着一线希望，寻找可能的生机。一个极为狭窄的缺口，唯有冒险穿越了。狂暴率先冲了出去，其他成员紧随其后。他们成功冲出了大火的包围圈，险象环生。但遗憾的是，并非所有物种都拥有狒狒族群那样的勇气。猫鼬只能选择深入他们的地下避难所，还有一些物种却无处藏身，只能面对扑面而来的大火，听天由命了。大火肆虐之后，草原已经面目全非，只剩下一片焦黑的大地。当前的严峻环境才是对族群首领智慧与决断力的真正考验。狂暴必须为他的族群寻找一个新的栖息地。周围未燃烧尽的树木和草地产生的烟雾弥漫在空气中，让他们呼吸困难。多亏了狂暴的果断决策，他的族群成员才得以全部幸存下来。然而，其他的同类却没有这么幸运。一只被烧得只剩下头骨的狒狒，成为了刚刚发生灾难的残酷见证。这只狒狒很可能是被狂暴驱逐出族群的昆敌，因为附近只有它一具尸骨。随着竞争对手的死亡，族群内很快就会出现一只或者更多只野心勃勃的年轻雄性狒狒，准备争夺王位。年轻的雄狒狒对着狒王狂暴吼叫进行挑衅，他意图明确地表达着自己的立场。但目前狂暴选择忽略这种无理的行为。大火焚烧了草原上的一切，如今寻找食物成为了所有动物的主要任务。仅仅是确定食物来源的位置就已经足够困难了。狂暴作为族群首领，理应带头寻找。然而，他也跟这些迷茫的长颈鹿同样，都不知道究竟在哪里能找到食物。缺乏食物不仅削弱了族群的体力，更可能引发他们对现状的不满和反叛情绪。为了稳住族群的成员们，狂暴必须充分展现他的聪明才智和谋略。尽管周围一片焦土，狂暴仍然能在地下找到一些植物的根茎作为食物来源。但群内的其他狒狒们并不喜欢这些根茎，他们更渴望找到更有营养的食物来满足需求。此时，一对鸵鸟夫妇恰好经过，狂暴立刻意识到这是能找到有营养食物的重要线索。鸵鸟的巢穴被大火烧毁，里面的鸵鸟蛋也被烤熟了，对鸵鸟来说已经没有任何实际意义了。可这些被烤熟的蛋却是一种极富营养的食物，恰好是狒狒们所急需的。当然，对于狒狒来说，如果想要吃到这些烤熟的鸵鸟蛋，他们需要知道如何去掉外壳。尽管小哈桑尝试了各种方法，
但它仍然无法打开鸵鸟蛋的外壳。即使是在狒狒群中最聪明的狂暴，也没有办法打开它。而机缘巧合有时更是能战胜最聪明的头脑。成员们看到狂暴打开了鸵鸟蛋，纷纷围拢过来。宠妃梅西背着他们的幼崽，一直在狂暴面前走来走去。但这次他们将无法从狂暴那里得到分享，因为在食物短缺的情况下，族群首领必须保持自己的力量，而不会考虑任何一位其他成员的需求。怨恨很快在族群中滋长，尤其是在年轻的雄性当中，他们开始冲着狂暴吼叫，表达着自己的不满。这是公然的反抗，狂暴不能再继续选择忽视了。个头魁梧的狂暴仅用吼叫就吓退了年轻的雄性狒狒，但这样的日子不会永远持续下去。在灾难过后，由于栖息地和食物的匮乏，狒狒族群之间的情感纽带现在已经变得越来越脆弱了。作为族群首领，狂暴必须压制族群中的任何异议，而解决这些问题，现在最好的办法就是尽快带着族群找到一个能挡风遮雨的避难所。大风吹起的灰尘弥漫在空中，这样恶劣的天气让族群中最小的狒狒无法自己行走。妈妈梅西急忙跑过来安抚他，小家伙只能紧紧抱着梅西的大腿，被拖着艰难前行。那些爱吵架的成年雄性狒狒就没那么容易被安抚了。狂暴只能加快步伐，尽快找到避难所来平息族群中的这些不安。终于在不远处发现了一片适合做避难所的石山，是一个理想的新家。整个族群异常兴奋地朝着石山奔去。然而，事情往往并非如此简单。一只黄褐色的鹰在他们头顶盘旋，这或许是对接下来可能要发生的事情的一个预警。这里是灵动自然栏目，感谢您的关注与支持。